好，如果杆子在升降的时候发现说，哎，顶座滑轮上面有异音产生的话，那怎么样加油呢？那我们示范一下哈，先把杆子稍微放下来一些，然后接着拿梯子。然后把这个螺丝转松，把罩子取下来。那油的话，可以用一般的机油，或者是到五金行有这种防锈润滑油，或者是这一罐只要100块，或者是 WD-40都可以。那我想说，我们就机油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请把油加在这个衔接的这个铆钉这边，好，这边也是。好，另外油滑轮的边边，你可以加一点油转一下，让它这个滑轮边边。然后加完油之后呢，请注意这个轮子是有一个方向性，它是对着这个万向的方向。所以当您把这个罩子锁上去，或当你有把这个碰歪的时候，请你把它转回原来的位置。然后再把这个罩子锁上。当你锁上去之后，请你头抬上去看一下这个滑轮有没有偏移掉。确定是朝这个万向转轮的方向，这个线要走在轮子的上方。好，这样没问题。好，这样保养就完成了。